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拜托了冰箱第2季。想死你们了！你来讲嘛，那个全世界的美食都在，你记得那个啊？我记得，全世界的美食其实就在你的冰箱里面，只是你一个人不知道。为什么你不打开？不打开的话，永远都不知道。本节目由细腻有品味、冰箱腌常备的珍稀冰淇淋独家冠名播出。欢迎来到第2季的拜托了冰箱！哇，第1次成功了，我们一起来cheers一下，都要这样吗？第2集。说实话，我看到各位啊，包括看到嘉尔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虽然才隔3个多月，但是有一种很久都没有见到他。对，首先我们恭喜一下嘉尔这次这个 GOT7 的新专辑这么好的成绩。谢谢。我记得嘉尔那时候特别认真的跟我说：“哥哥，我们这次的歌能红吗？”我说：“我有一种强烈的感觉，可以。”他说：“每一次公司都是这么跟我说。”第2张专辑的时候已经开始说：“哦，没事，下次肯定会红的。”但是说了6次了，已经。说了6次了。我觉得每个人身上都有一些小的新的改变。你比如说像安老师，哇，因为安老师今天给我送那个茶叶嘛，对。然后我说这是哪来的一个小嫩仔？我以为是跟王嘉尔一个组合的呢。该。安老师你是瘦了对不对？啊，瘦了10几斤。多少斤？十几斤。天哪，10几斤！怎么做到的呢？那个我的大哥比我那个瘦的。那个现在有新的大哥了，你不是管我叫哥哥吗？啊，我的哥哥就是那个我的老婆。哦。因为他是管钱，妻管严嘛。啊，他是管钱。体检的时候，我的体重太重了，他就逼着我。有健康的原因。对。所以大哥，我给你个好建议，如果你以后再饿，你可以想想我。你看我面前就有这个苹果味的我，因为粉丝也叫我胡苹果嘛。苹果味的果粒奶油能够让你没有那么饿。哇，哦，谢谢。头发也是他让你染的吗？啊，对，他头发我知道为什么，何老师，因为有一次粉丝去安大哥的那个店里吃饭，人们就说看那个白头发老头就是安大哥，白头发老头，说安老师是白头发老头，就被他太太听到了，被大高听到，然后大哥就盛怒之下严令让他去染头发。但是以前安老师的头发是自来白吗？过了14岁以后就不白了。14岁头发就白了，那也太早了吧？这个颜色是老婆帮你挑的还是你自己挑的？我自己挑的，我自己挑的啊。你看今天这个我们安老师气象一新哈，对。好，叔叔搬家了哈，因为还有粉丝在我的微博下问这个何老师，你帮我问问叔叔那个礼物收没收到？有粉丝会给我寄礼物，大家要想知道新家的地址，关注我们冰箱家族的微信公众号，我告诉你们。那说实话，我们拜托了冰箱第1季的之后呢，大家很支持，对我们的第2季也非常的呼唤回归。你知道我们被称作是大家公认的叫做最好的下饭综艺，因为我们做菜嘛，对，就是做菜的节目，所以就是变成饭的节目了。你在说什么？你说的很好。很多人都发现呢，在吃饭的时候可以看的综艺，并不是说每一个都适合的，但是拜托了冰箱非常适合。谢谢大家支持，好不好？谢谢朋友们。今天邀请这位真的是在很多中国的观众心目当中啊，那真的是主持界的 number one。哎，何老师你呢？啊，不是何老师你吗？哦不，有他在我只能屈居第2。那到底是谁？认输不可认输。我不是认输，我是客气。不是，他真的很棒，因为他严肃的时候、认真的时候可以很严肃，但是你跟他打交道的时候，他也可以非常的轻松，是个很有趣的人。
另外一位来宾呢，我们等一下也会让大家看到，真的是现在炙手可热的小鲜肉。我觉得我们的团宠啊，嘉儿终于遇到对手。什么对手？因为你本来你是最小的嘛，对不对？你21岁嘛。对嗯，22了。哦，这么老了。刚22，刚22。今天来一个可能会对你有点威胁，好不好？没事，有他在我就变成第2了。我今天请的第1位也是有他在，我变第2了。所以我也是客气。这个接得好，大家接得好。好，谢谢。那么首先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我们拜托了冰箱第2季要出场的第1位是谁呢？掌声欢迎万众期待的撒贝宁。是他，就是他，我们的同个偶像哪吒。是他，就是他，是他，就是他，少年英雄小哪吒，少年逃逸。谢谢。非常高兴来到这个健身体育锻炼的节目。今天穿的好运动。哎呀，这不是一个健身体育锻炼。没有，你不要给他扯这个衣服的版型，这个衣服的版型就是短，我们都是穿这种衣服显得腿特别长。张老师，欢迎您来到我们冰箱家族的 N 次元世界。你喜欢这个礼物吗？我要看一下效果，哎，还可以，但那个花我觉得跟我挺配的。我刚才在那个后面是不是站了很久？一直在等出场，但是我又听不太清楚你们在说什么。但我后来终于听到一个词儿，我知道该我了。你说小鲜肉，该我了。来一个珍稀的冰淇淋。你们的植入这么快就能上吗？这是我跟你说，现在广告商来冠名的时候或者植入的时候，都先问有没有王嘉尔，这都是广告商娘家人，你知道吗？珍稀的冰淇淋。吓人！你待会儿他现在一句正经话还没聊呢，你就说，哎呀，给了就给了，给了就给了。OK。那如果这位是小鲜肉的话，接下来就是主持界的 No.1 了，对吧？我们掌声欢迎主持界的 No.1 曾舜晞。好可爱！欢迎！厚此薄彼。怎么呢？献给我1朵，献给他的，你看那上面6、7朵是吧？没有，他刚才给了曾舜晞1朵菊花，把我吓，幸亏他又放回来了。珍稀的冰淇淋。所以你们知道为什么刚才我在后台的时候急切的想赶紧出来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跟他站在一起，在后台我有点尴尬，备受折磨，真的。为什么？所有的女生围着他。没有。一个男人怎么能长成这样？然后所有女生围着我说：“萨老师，里面还是有点冷，要不要穿个秋？”舜晞，你今天来到拜托了冰箱，知道跟你一期的是萨老师的时候，感觉是什么？我感觉会是参加春晚一样，感觉很紧张。所以你在你心目当中，他就跟春晚画上等号。你为什么略掉了还有那个最重要的一个节目？还有法制代表。法制代表，你看过《今日说法》吗？《今日说法》哪一年开播的？99年。99年你几岁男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，尝尝阔别已久眼泪的滋味。王嘉尔，珍稀的冰淇淋。怎么仙乐飘飘的感觉？谁还没个朋友啊，对吧？没有，这个音乐一起，我的状态就有了。各位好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。节目9经朝阳群众的举报，我们在朝阳区一个空旷的演播室里发现了几台废弃的冰箱，废弃的冰箱，结合最近朝阳区发生的一系列案件，所以今天我们将为大家揭开冰箱里。也就是说，萨老师那个《今日说法》红的时候，曾舜晞才2岁，他97年的，18岁耶。但是何老师今天那个萨老师跟小曾，这叫萨老师跟小曾，小萨跟曾老师。说好了，我们就这么说，一定不可以错。今天小萨、曾老师、何老师，但是今天小萨什么何老师、何老。今天小萨跟曾老师的出现，让我想到了现在网络上那种各大门派的网红，比如说分什么门派？颜值派啊。那这难道不是颜值派？哎，别生气，他没讲完，你可能更好。他是什么派？你纯属意外派。他意外派。
我觉得是个偶然呗。不是真的，你在了不起的挑战之前，只有我们这些朋友知道他私底下是有多可爱。但了不起的挑战真的是让我们发现，原来你是这样的撒贝宁。原来他不是那么进京的。对，所以你们觉得如果小撒和曾老师比这个卖萌5连拍，谁会赢？我本来是想要你跟曾老师比的，但现在小撒非要杀进这个队伍。那何朗跟小撒可以吗？何老，卖萌5连拍，自己挖了个坑吧？我真的快哭了。自己挖了个坑。我觉得这样好了，我们4个好不好？一人1个。首先第一个，我们请那个曾老师来，因为毕竟他这个年纪嘛，对不对？何朗、小撒、曾老师，这了我呢？你王嘉尔、王博士。好，来曾老师的卖萌绝招，1、2、3，走。什么叫卖萌的？就是你看撒娇 cute， 撒娇，对。来，你最后吧，最后。那个小撒，来1、2、3。我还没开始。谢，完了，好萌啊！我的天，我看看，你看看我的好不好？3、2、1。王嘉尔差点吐在我身上，他要吐了，王嘉尔。懂了吧？来吧，小撒，3、2、1。六小龄童嘛。你又在吓我。他的卖萌为什么带着一种强烈的时代感？王博士来，3、2、1。他就是我在找的那个妖怪。哎，我知道后期会怎么做，后期还会给他放慢，然后看到那个头发那样比较简那刚才说到这个网站上网红啊，其实我前几天听到了一个称号，我非常的生气，因为这个称号里面，我觉得我自己是有竞争力的。你没在吗，何老师？没在里面，我没有在里面，真的。叫 B 站的4大 MC。我要跟你们在一起聊天，真是要学好多概念。一开始他说卖萌5连拍，我还听过耶，然后我特别想问，什么叫卖萌5连拍？我还在这跟那个 MC 是什么？就是最受弹幕欢迎的行走的表情包的4个主持人，他们看到的有撒贝宁，还有王嘉尔，在现场有2位，还有一个也是我们冰箱家族以前第一季来过的大张伟。大张伟，哎，那表情是在嫌弃吗？我让给你，我把我这个称号让给你。自从在那个《明星大侦探》合作之后，撒老师跟大张伟就属于那个永远长得像凶手的人，对，相互嫌弃那种，对啊，相互嫌弃，对。薛之谦还有薛之谦。现在问题是什么？我们已经集齐了小撒，然后王博士，然后大长伟哥哥。现在就呼唤小薛啊，薛之谦是时候来拜托了冰箱报道了啊！敢不敢来？薛之谦。我非常不忿的没有挤入这个4大 MC 的行列。我今天要给这2个 MC 一个考验。其实，在节目当中最难出效果就是广告口播。我们有2个不同风格的广告口播，这个是带一点知识性的、公益性的，这个是浪漫的，带一些那种就是唯美气质的。我要知识性的，知识性的，符合我的给你个知识性的。好，现在他就开始做笔记了。王嘉尔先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开始。你先来。我先来。预备，开始。OK，action，给我 action 一下。Action。冰淇淋的细腻决定口感。口感，你可以不要对，好像计时一样的。口感决定，对，我知道。口感决定约会质量，约会质量决定好感程度。荷尔蒙决定荷尔蒙的，这摆错了这个，荷尔蒙决定荷尔蒙的分泌。
分泌。啊，分泌，荷尔蒙决定一见钟情。哇哦， Yes， 肾上腺，肾这是这个肾吗？对，肾上腺决定出不了口，出不出手？出不出手。多淋巴胺，对，决定天长地久。所以是冰激凌最初决定的这一切。以上是珍稀冰激凌，这怎么读？座右铭，常挂嘴边的座右铭。常挂嘴边的座右铭。谢谢。这个谜永远出不来。不行。我发现了一个细节啊，就是到最后导播连计时都懒得给你记了，就直接计时。幸亏我没挑那一段。我天。好，那么4大 MC 我们有2个啊，一个已经做了表现。那么 B 站另外一位受欢迎的热门的 MC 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给我们传达这一段这个资讯和公益的讯息呢？眼镜。好。咱们什么的？네. 잠시. 네, 알겠습니다. 谢谢怎么说？감사합니다. 好晕。小蔡老师村干部范儿，应该拿个大钢。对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啊？有话就说，你哼什么呀？因食用冰冷的食物造成急促性的头疼，在医学上被称作冰淇淋等等。这是装谁？疼痛啊，口音。一般是快速吃下冷饮几秒后出现。大缸子，还得吹，对，还得吹一下，把那个茶叶喝完就还要吐一下那个茶叶渣。对，可以。30到60秒钟，疼达到顶峰。你真对得起 B 站，真的是。全乳酪啊！我听到了全乳最细酪。腻的冰淇淋不仅口感细腻，心思同样细腻。由最细腻的冰淇淋品牌联合冰箱夹筹，更腾发起关爱受害者及正确引导冰淇淋健康吃法的活动，已有万人点赞。当然，这背后也有问题。问题在于你们吃冰淇淋过去的方法都错了。冰淇淋拒绝狂野暴食，现在冰淇淋要回归舔得起。棒，莎莎好棒。虽然是新的合作伙伴，我觉得这个回报也够了。我们现在开始正式干活，好吧？好，刚才没干活，就是热身。现在呢，我们要这个开第一个冰箱，因为我觉得要尊老爱幼，对吧？我们从小的开始看起，我们从小萨的冰箱先看，好吧？啊，然后我们先看小萨冰箱，再看曾老师冰箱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首先请大家预测一下，你觉得小萨的冰箱会是什么样子？带门的。我觉得就是全都是补身的东西。为什么？我看上去很需要补身吗？没有，觉得你，我觉得我有点像。其实说到了一点点，那个呢不叫补身，叫延年益寿。延年益寿。叔叔你觉得呢？村长，我觉得肯定有咱们村大棚刚下来的西红柿，还有带着泥儿的土豆，还有头茬的韭菜，最接地气儿的中式食材。这个村民是哪来的？有一点观察力。黄岩，你觉得萨老师冰箱里有什么？小萨，刚才最近在 328完成了一件大事情，对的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呢，肯定会有变化。我觉得呢，这个西洋的食材会很多。 328 328，生日，你生日？对，你生日那天，你不是开通了微博吗？对，我们恭喜佳佳开微博。他是3月28号开的。对啊，微博啦！他满心以为他会是那天的头条。你本来那天可以是头条，但你不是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发生。我们看冰箱吧。对，我不知道，我都不知道。
我们还有一个，为什么选那一天结婚？因为头天晚上有人线报说你第2天要开微博，为了抢头条。安老师觉得萨老师冰箱里有什么？夏老师的皮肤特别好，没有这么多的粥味儿，因为你是哪个腿儿啊？因为里面那个面膜呀这种东西或者多，或者是芦苇这种东西是那个芦苇吧？鱼尾巴啊，牛什么？鱼尾巴还是牛尾这种东西是对皮肤特别好。都是补身的，全都是补身的。接下来我们要打开萨老师的冰箱了啊！拜托了，冰箱。好，来，我们开始工作吧。你们要戴手套吗？搞得像去案发现场一样。不是，因为这是对我们来宾的尊重，这是我们美的不要的美的冰箱。对，但里面的东西，里面的这个格局是1比1的还原。哇塞！那其实呢，我想到一个有趣的话题，嘉尔是在宿舍住，对不对？对。曾老师也是在宿舍住，像我呢是自己住。那这样的冰箱里面，可能就是每个人都是按自己的想法在陈列。但是如果是跟家里人一起住的话，这个冰箱里面的食材的比例就决定这个人在家里的位置，对，家庭地位很重要，决定他在家里的食物链的哪一端。食物链。我们举个简单的例子，我们问一下安老师，在你们家的冰箱里，你的东西多，还是你大哥的东西多？除了水里，都是大哥跟狗的东西。你的东西难道都在小狗的窝里吗？这个其实就是代表一个什么呢？就是说明在生活当中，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谁的需求第一被考虑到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开了，好不好？开！这绝对是中西1比99。我还在细细的看，觉得还不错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水果汁。错啊！不要轻易的下判断，好好再看一看。橙汁跟 kiwi。No。奇异果。告诉你答案，连我都不知道里面都有些什么啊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各种东西混在一起的，它叫混合蔬果汁，就是它有可能有蔬菜也有水果放在一起。这个其实是我听说过，有一个朋友告诉我，就是对于女性对皮肤很好。对，你这个是自己做还是买了来，还是家里人做？所有的原材料买回来自己打的。对，你这什么时候吃呢？任何时候拿出来倒一杯就喝。这很浓哎，因为里面有一个酵素，那个是破入那个维生素强。对，有一种饱腹感。好喝吗，何老师？这个味道很奇怪吧？会不会拉肚子？哇，家长这么爱喝？哦，这个好喝，这是什么时候做的？这个应该是去年。就应该昨天啊，顶多过了1晚上，没事。不过我觉得何老师，哎，萨村长打开冰箱挺让我失望的。我一直在拥护他，觉得是全是中式的食材，结果我觉得现在看起来就一半一半吧。黄老师，您觉得呢？您说什么比例？现场那里面有大概40多个鸡蛋，全是中国的。这都是什么呀，萨老师？鹅肝酱。据我所知，这就很西式了。很贵啊，这也是很西式的。好吃。这是腰酸奶。这是什么呀？蘑菇。松露。哇，很贵耶。对，很贵的，很贵耶。没有这个，我是在机场的时候，我就看到有一小瓶，因为我老听到松露，我一看这个好便宜啊，我说买回去试一试。这一罐是什么呀？鹅肝酱。另外一种包装的鹅肝酱。那个安老师为什么看到这种贵的东西眼睛都放光？平时钱都不归自己管是吧？我们家里也有，就给狗。我以为你们家狗给狗鹅肝酱。豆瓣酱，没，这是腊八蒜。对，腊八蒜好。什么豆的瓣儿这么大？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开口，我心里想的是腊八蒜，但是开口说出了豆瓣酱。这是中国的，这个是豆瓣酱。对，这是中式的。哎，可是我问一下，你的这些东西为什么就是裸体的放在那个冰箱里面呢？哇塞，姜我特别亲切，看到姜就很亲切。因为我小的时候感冒，我妈妈就会给我煮姜汤茶，热乎乎的，然后一喝我就很容易好。但是我妈不在身边，但是我有我们家老黄，
我们昨天拍那个宣传照，有点感冒了，然后他就给我准备了这个。这什么？感冒药？你怎么这么好，还给他买药？是啊，这不是白天吃完了呢不犯困，然后呢不影响这个录节目。哇，不困呐？对啊，不困，白天不懂夜的黑。我有老黄，我怕谁？你看我们的盘子上都是这个呢。乐乐这么拿出来的时候，是那种生活当中的小互动。你们把这个拿出来，就很明显是植入了。我现在要努力的跟上你们植入的节奏，防不胜防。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只有一个探探了，很快就结束了。这个说来故事就长。这是有一次我点外卖，有一道菜叫四川凉粉。对，一定要配这个。这个是拌那个凉粉用的东西，但是凉粉吃完之后，这个还剩下半盒，我就说留回家下面条。你这么节俭啊？那我问你一个，你是那种比如说出去住酒店会把拖鞋带回家的人吗？我不会啊，我会把别的房间的都带回家。那去其他人的厕所会偷那个厕纸吗？那他们那是不同性质的。厕纸我要考虑怎么把它的体积压缩到最小，我好带。你要乱讲，一卷。而且黄老师，你看这个红油就是典型的中式的四川的做法，给你先油拌一下，然后再永去一下，典型的四川。它可以用在很多地方，对，不光是浇凉皮儿，它可以拌面饺子，对，蘸馒头。曾老师，你可以吃辣的吗？可以，我有试过沾冰淇淋吃，很好吃。拿冰淇淋蘸辣酱一下，对啊，真的很好吃。我突然想到一个，小撒不是也很喜欢把很多不同的东西配到一起吗？我们现在就请我们那个场上最年轻的2个小朋友，我们曾老师和嘉尔，你们2个人合作做一个混合果汁。如果是他们2个做，我保证我不吃。但是我觉得吃完下去在肚子里面都是一样的。这个逻辑。哎，你是个哲学家，我是这个都是一样在这里。所以接下来就要开始做这么一个特别的配搭的料理了哈。那个一定要吃的，一定要吃，你可以来，你们俩挑，一定要吃，一定要吃。这好，有什么？青柠汁这个好。那个是解煮茶呀。对，嘉尔拿对了，拿这个老干妈，对，老干妈，对了，老干妈非常对，价值很好的，老干妈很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对。老开妈是谁？我们准备好了，他们拿的东西好奇怪啊！哈，首先豆子，哎，哇，青豆，好聪明啊！他竟然拿胡萝卜去种它。哦，哇，现在加柠檬汁了，哇，加巧克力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根本榨不出来汁儿，这个。你们有考虑过这个榨汁机的感受吗？胡乱的往他肚子里塞着各种东西，还要捂上他的嘴。冠名商应该不太开心，这个时候出现吧？哎，他直接倒进去了，这能吃吗？再用筷子去搅拌。什么颜色不会黑啊？黑暗料理不需要一定是黑色的。变黑你拿这个呀，辣椒酱啊。最后到底谁喝？谁喝啊这个？哎，放2个腊八蒜。哇！黄老师，你后悔这个提议还来得及？来不及了。谢谢。这个搅拌机到底是导演的私物还是？还有这个。菊花残，真的山。我们这样，我们用最简单的方法。大哥，我敬你。就这样，对。谢谢。喝出了美味的感觉啊。我也想喝，试一下。喝点水，喝点水。别紧张，赶紧，别紧张，多喝一点吗？我不喝，没事，超好喝，真的。太慢，不能动。喝味道最不要喝，不要喝。哎，还行啊。没有，待会儿我们录这节目，突然大家鼻子开始流血。好，我们继续看冰箱。现在突然打开，再看到这些食材，心情好像变得有点异样。我们现在开始工作。我发现你家里有很多酱哎，因为酱最方便呀，你用任何东西酱都可以作为调味，你省得再去拿盐呐去慢慢调，用方便的吃法，对不对？曾老师，你是哪种？我喜欢吃颜值比较高的，吃长得漂亮的东西，这样会就是吃的时候心情会好。那你会不会跟一个漂亮女生约会完了，那个女生就不见了？他想说，因为颜值高的都被他吃了，所以那个女生也被他吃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工作吧。现在开始工作吧，开始工作。这是什么？
这是鱼子酱，鱼子酱也是贵的。但是这个我必须说 ，Best Before 2013年 No Best before 是什么意思呢 Best before 是对那个日期以前最佳最好在那之前最好，但是过了也没问题。对，我就想说也。Best before。黄老师，这个鱼子酱如果过期了还能吃吗？这个时间比较长了，3年，咱们现在也不好确定。我觉得可能有点问题，颜色有点不对了，它上面有一点小有点绿色的。好的鱼子酱是灰色的啊！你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 No 稍等一下啊！鱼子酱是必须要那个拿这种贝壳勺子要吃的。哇！啊，因为什么？这种东西口感就变不好，香味就变了。我知道为什么这个鱼子酱会过期，因为他一直在等你。终于等到你，还好我没放弃。与其说在等它，不如说在等这把贝壳做的勺。那我先补枪，没有，真不能吃，那确实已经绿了。不能吃。小撒，我还是给你搁回去啊，这个就是镇冰箱之宝。刚才你们没有放这个进去，这个草莓榨汁儿。对呀，我刚才还没打开。提子，你很爱吃草莓，对不对？提子草莓，苹果。哎，草莓，你知道有一种说法吗？那个在广东话里叫什么？就是比如说你亲一个地方亲久了之后，这里就会有个印子。咖喱鸡，你们叫咖喱鸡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说法叫种草莓。对，种草莓。你们听过没有？我知道这个，我知道。你怎么知道这个？安老师，我的餐厅工作的那个员工，那个他总是要这边有草莓，种草莓，然后我一直都是说他就要这烦了，他就离开我的餐厅。是客人种的草莓？不是安老师，大哥有没有给你种过呀？对呀。对，大哥没有种过草莓哥。不是草莓哎，据我来讲，安大哥的脖子太厚，种不上去吧？哎，等一下，我们这样当着曾老师讲这个好吗？18岁可以聊。我们12岁就开始。我以为何老师要问现在比较科学的种草莓的方式。你很有经验啊！我们村长在这里啊，我们是草莓专业大户啊。你以前是农夫啊，还是地啊？地，你以前是地。我觉得现在的年轻人的感情观肯定比我们那个时候要成熟。对，因为我们现在各种各样的手段，对不对？各种各样的不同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现在的接受讯息的方式比较多。对，他们眼界比我们对眼界，对不对？我觉得种草莓太肤浅了，我觉得现在的爱情还是需要信任的，所以我还是要到探探里找我的真爱，从我的幼滑女生中挑一个最好的，信任我的，可以不种草莓的。哟，你还是探探的那个忠实用户啊！探探有一个新的功能叫匿名表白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可以向自己喜欢的男神表白，而且是匿名的哦。我对男神没有兴趣，那怪不得我昨天听黄老师说啊，昨天收到一条匿名表白的短信，肯定是你发的喽。是我发的又怎样？这个功能就是专门为那种羞涩的女孩而准备的。你是羞涩的女孩吗？我是羞涩的 girl。你还不去下载《探探终结暗恋》啊？好，现在我们正式开始看冰箱啊！正式开始，这个上面差不多了啊，我们看到各种酱。好，我们在下面下面没什么东西，有鲶鱼、海鲜，小黄鱼很好。这是在家里面做火锅剩下的东西。好 ，OK， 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小撒的冰箱，来，掌声给他。谢天谢地，没有从冰箱里搜出什么不该搜的了。说实话，小撒的冰箱没有我想象中那么丰富，对吧？对。但是呢，它有带给我们一些好的生活理念。对。那么看到它冰箱里这些食材，我觉得可能，让大家兴奋的我不知道是哪一点啊。但是每个人必须要有一个提案，而撒老师只能挑2个人出，小撒只能挑2个出来。刚才说了。好。现在改喝了，说错了就现在喝格力奶油，格力奶油。要不是我熟悉它，我真觉得收了广告商钱。好，这样我们请安老师先说好吧。鹅肝酱要做草莓生姜一样，因为真的草莓、假的草莓就分不出来的那种。名字叫那个草莓庄园。庄园。好，黄老师，我这菜啊叫做千层 MC， 做这菜我用一些蔬菜，然后呢我把它做的层次比较高。哎，我觉得挺好的，一道好的菜。实际上你是能从里面吃出好多层味的味觉的丰富感，对吧？不同的味觉相互交替在一起，还能变化出新的味觉，所以千层是不是也有这个意思？是。好，来，伟涛来说说你的提案。我这道菜名字啊叫不撩寻常妹，它是很具有国际范的一道菜。然后
荤素搭配，干活不累，一口下去你就能感受到整个宇柱宙。柱，你的提案是什么？我给村长做的是叫床前明月光，余生相守莫相忘。这是取自于一个脍炙人口的古诗。因为我会用到小黄花鱼，就代指希望那个萨老师呢，在余生之后呢，跟萨老师呢，在余生之后呢，跟伉俪情深，永远走下去，一辈子相守，也是一美好的祝福，典型的中式。干了。好，来莎莎，我给您设计的这道菜叫做人间脑白金。脑白金 ，OK， 就是这是一道法式的，就是浪漫呵护中老年心脑血管。我觉得你入选的可能性不大了。补身的。对，我觉得你说完之后，我觉得我需要补脑。好，最后乐乐，我的菜名叫叔叔，我们约不约？不约。为什么不约？我跟你说，莎莎跟我约了以后，不仅养生，而且让你生龙活虎。李哥，话里有话，就乐乐那个表情是吃了唐僧肉，保你长生不老。阿弥陀佛。曾老师，你听了这6个提案，你觉得你建议小萨选哪个？乐哥挺好的，你觉得听起来很奇怪？你很想看他们俩约一下，对吧？生龙活虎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用这个手机来做选择了，6位厨师的照片，想好之后就点下2个，好不好？哇，好紧张！乐乐，怎么删掉这个厨师？怎么删掉这个厨师？Sorry， 我的意思是啊，他这个就是继续，然后蛋出去就可以了。继续吗？继续，没有一个红色弹出来说没有，你长期摁它，它就会抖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害怕。剩下那些删不掉的为什么也抖呢？因为他们嘚瑟。哎，这好像是刀吧？我来，请坐，不要慌张。不一定啊，来。哦，谢谢。我们一个村的还是沾亲带故的。那什么东西啊？秋葵。秋葵。还有，好。王岩，黄老师，乐乐哥为什么这么开心？赢了呀，比什么呢？乐乐，我告诉你，我要打败你背后的男人。哇！黄老师，你那个是什么东西？胶原蛋白粉。胶原蛋白粉。那接下来就请火速的到我们小萨的冰箱里面去选取你们要用的食材，加油了！终于开始吃了。哎，这2个人对阵我还是没有想象过哎。一个比较偏中式，一个比较偏西式。你都是中餐，你先来。我的中餐，对。对。村长，从这个冰箱里面看，你在家里的地位不太高。全是西式。没有，但我觉得，因为我本身平时饮食习惯可能也比较偏西式，就中西我都能接受。而且我觉得他其实是一个在家里面，我觉得他注意平衡的人，他会在乎每个人的想法。对，刚才说是一个人冰箱里面的东西，他的东西占多少比重决定他的食物链。但还有一种解读就是，有的人其实是可以用自己的包容心去更加迁就家人的饮食。我觉得你们的解释都不对。你要看冰箱里哪一种食材多，证明经常用这个食材的人在家里是要干活的啊，因为他要做。我是不做饭的人，我只负责吃，是这么解释的。一个人经常做饭，他一定会在冰箱里摆他自己能驾驭得了的食材。对，还有一种可能，冰箱里哪一种食材多，说明最近那个食材在打折。也是，真的是。She wants to dance like Uma Thurman, bury me till I can
2季第1期的比拼，没有想到会是在树树和黄岩2位之间进行。对我来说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比拼。对，因为树树呢是专攻这个中式料理，对，他的菜里面呢充满了诗情画意。而黄岩老师呢走遍国际，对，他的菜里面呢洋溢着这个5大洲7大洋的风情。好，那么你是奥组委的吗？谢谢。好，接下来2位要正面比拼了。开始之前，每个人表达一下自己的态度。 Let's go。田叔先说。欲先攻其势，必先利其器。我想换成中式的食材，就是我用着顺手的，可以吗？何老师？可以。好，谢谢。来，黄老师，你要说的是什么？你就提前退出吧。那不可能。我怕你没有自信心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以后没有自信心。说的太好了。哇，火药味真的很浓哎。本来黄老师不是这样的性格。不要因为我的一道菜搞得大家不和气嘛。那怎么田叔你现在换吗？现在换西式跟中式大铁锅。真是村里来的，真是村里来的。看半天呐！我的天，哎呦，这大海碗嘿，好，有山有水。好了，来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15分钟计时，开始。我建议啊，我们小撒可以多注意一下2位做菜的风格。黄老师在热一锅水，这边是蒸锅，那边我要煮一些东西。我现在做热油。这中式的铁锅好在哪里？是油温的时候，当筷子下去，它起小泡，说明6成油温就可以，这个保温很好。温度泡是在哪儿？在筷子。在筷子上。哎，这削什么呀？我在削小青瓜作为铺底，先把底铺上。啊，树树呢，其实一直深得我们这个拜托冰箱人的喜欢的，观众喜欢的是因为他身上有一种现在很难得见到的儒雅和古色古香、诗情画意。黄老师做菜有一种其实特别像在作秀的感觉，他非常注重一招一式，对，不是贬义词，有观赏性，有观赏性。我提前把小黄鱼用料酒腌一下，哦，然后把去掉腥，这样可以去味儿，然后再把小黄鱼放到纸上，因为我一会儿要炸，提前把它裹一层干面粉，挂一个薄的这种干糊，然后这样的时候能去掉腥味。去掉腥味，然后把那个鱼的汁儿锁在鱼里面。叔叔这边依然是有条不紊的做着他自己该做的事情，现在叫湿糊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大家挂湿糊的时候千万不要顺着打，因为西式他们打就是为了打发，中式是乱打，因为这样的挂糊更均匀。哦，加一点盐，提点底味儿，白胡椒粉。好，下面就把干糊倒进去，这就叫湿糊了。对，挂一层干糊是因为让它更好上糊。现在油温刚刚好。一会儿再升温，慢慢炸，把小黄鱼的叫干炸小黄鱼嘛，我们有开，对，我们有开那个油烟机吗？方太油烟机。油烟机在身后。哦，在身后啊。现在这个是菠菜饼。菠菜饼把它弄小。对。菠菜饼上面裹了什么？橄榄油。啊，油。对，因为我加2层。好可爱，那也像个面膜哎。这是什么呀？这个是芝士，可以放多一些啊。放这么多。黄老师呢深得这个小撒的习惯啊，小撒也是喜欢把所有东西都打碎。我脾气是有多不好？不破不立嘛。这萝卜是来干嘛的，哥？也是垫底吗？对，他要把萝卜切成一样的片。哦！哎呀！拿创可贴来。他已经切到手了。哇，那边哇，那边好精彩啊！黄老师抢戏吗？你那边是？把胡萝卜放入冰水，让它迅速卷曲，可以漂亮。哎，叔叔，你依然是在吃素吗？依然是在吃素。吃素的人做一道荤菜会是很奇怪的事情吗？还好，因为没有那么着相，就不止于表象嘛。哦，懂了吗？它就是佛教当中的不执迷于表象。对，做一个白菜心儿，因为你看剁是这样子的，切是这样的，这要错，就是这样的啊。他说那个是切，这个叫错。对，这个叫错，就是紧贴着这里，手紧贴着这里错过去。哎，手你小心手紧贴着这里错过去。
黄老师你在做什么？我现在在把这个豌豆打碎之后呢，和鸡蛋放在一起。天哪，只剩6分钟啊！我不敢相信，今天时间怎么过这么快啊？过这么快啊！你们还来得及吗，黄老师？没问题。看现在我就关火了，就让它的余温来弄。这是我们冰箱家族最的吉祥物，就是不慎的秋葵，是吉祥物。哦，直接用盐搓一下。黄燕老师不要忘记你的那个胶原蛋白粉。看到没有，这才是刀工。哇，王老师，我得记一下了。够了，你记什么呢？他特别吓人，他自己一个小本儿，莎莎没有嫌我想把我淘汰，记小本儿，你好可怕。你是接下来要画几个圈圈诅咒我吗？还有5分钟。好，现在时间只剩5分钟了。为什么第一次就这么刺激紧张？是啊，刺激紧张是啊，他从滚烫的油锅里拿出来5分整。颜色赢了有没有？对，很漂亮，确实很漂亮。哇哦！哎呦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什么时候搞的这个？奶酪。哦，刚才是那坨，这是刚才那个，刚刚那坨cheese放在了那个饼上面，放在了我的那个对菠菜饼上面。对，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今天好像不够大家分呢。这个好精美啊！下面我用到了一个煸的技法。哎，还有4分钟，叔叔拿了一个平底锅来爆香这个花椒。用煸一下，一定要直接煸花椒。也不用放油吗？不用放油，这是干煸。干煸一个香料。下面把香料再用擀面杖擀碎。哦，擀。对，杨绛先生说嘛，人生如香料，擀得越碎，味道越香。你现在就蒙我们吧，反正我们现在也来不及去查。哦，再放盐嘛，干锅放盐。用它的底温来靠盐，做一个椒盐的五香。杨绛先生说过关于椒盐的事儿吗？没有。叔叔，吓死我了！吓死我了！没事，一点点。不要这样，为了我的一道菜，怎么样？你们还有大好的前途。好，3分钟，3分10秒，3分钟。好，再把香料放进去。现在我开始摆盘了，就拿出了什么呀？好，现在柠檬用上了。我在颜色搭配还看起来是真的是哦，这样弄的，看起来好酷哦。还有2分半，2分20秒。对，打个结，让它立起来。哇，他让我们站了起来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！哇，小萨，我们这边好漂亮，你看，做了一个像小雪山一样的东西。我的个天哪！好看吗？它特别像那个马尔代夫那种珊瑚礁，对，一圈在漂浮的感觉。是中国典型的炝拌白菜丝儿啊，腊八蒜的这个醋腌一下。不要放这么多嘛，哥。炝拌白菜心儿。炝拌白菜心儿。对。哇，你喜欢吗？喜欢。特别清口。好。刚才那个胶原蛋白粉放进去了吗？哦，在 sauce， 在 sauce 里面是吗？对。1分10秒。好，我们大家回到位置上，给他们一些空间，做最后的调整。 50秒。那个胶原蛋白，胶原蛋白用着呢。哦，黄老师拿胶原蛋白当淀粉。对。最后的30秒了，各位亲爱的朋友们。直接入手。哇，好烫！那个秋葵汁在里面。可以了。哇！上名字。现在还剩16秒的时候，数数完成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！来，掌声给他们！今天15分钟里面，最让我们印象深刻的就是时光流逝，突然一下一回头说只剩6分钟了。开始以为担心他们两个这个会完不成，结果没想到还是这么的精彩。那接下来上菜喽 ，Come on！
好漂亮啊！我都不想有一点点破坏，我觉得。开不开心？这已经不能用开心2个字来形容。当有人为你用心的去做一道菜的时候，我觉得味道已经变得次要，所以我优雅一点，我不能愧对了他们的这个。就他们做15分钟，你要吃50小时。我要慢慢的，非常优雅。哇！没了 cheese，come on，cheese，come on，没了，怎么样？感动了吗？咦，好特别。硬币，哇，是烫着的是吧？洋葱，是洋葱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是小黄鱼的品尝时间。蘸着那个五香粉吃，杨绛先生就这么吃小黄鱼了。你能别弄得我压力那么大吗？你快点，曾老师都快口水快流出来了。小心有刺儿，哎，小心有刺儿，小心有刺儿啊！小黄鱼刺也可以可以不用考虑的，它把鱼的那个鲜味儿和肉质的嫩紧紧锁住。鱼炸过之后，这个外面的这一层料啊，炸得脆脆的。你再尝点这个青菜，它是有给你拌一个不同的清爽的口感。然后这个白菜啊，他拿那个腊八醋、腊八蒜的那个醋，哦，你可以不倒吃那个进去之后就不会辣了，对，它有那种解腻的感觉。解腻的感觉。好像上面有说不出来的那个层次。曾老师吃的怎么样？我觉得那个烧焦头饭那个老师做的好好吃，欢迎。我们以后就叫他焦师傅。我吃了一点点黄老师那个他那综合的那个 sauce， 我觉得非常好吃，因为它里面有菠菜饼，有主食的那个有主食的感觉，饱腹感，这种搭配口感搭配特别好。黄岩的那个菜品它是那个法国方式做的那个一种 plan， 口味有一点简简单单，但是它就配了那个黑松露，让香味更浓一些，那么特别好，特别香。树树这个鱼啊，其实刚才这个食材从我身后过的时候，它有一点我还觉得担心它会腥。啊，对。然后吃起来完全不会腥，完全不腥，对。因为叔叔用料酒很好的把它那个腥味中和的非常好。乐乐你呢？小黄鱼呢？我觉得那个我教的你很好，继续加油。谢谢。安老师不停的在碗里面捡那个剩下那些小粒的吃，好多黄花鱼做脆人测，你也没必要单独吃。对，真的可以吃。接下来我们就把今天的这个难题交给我们吃得很开心的小撒，你走到他们身边，把你想要给的这个星星奖章给其中的一位。我看到了您已经有2枚了，而他身上只有1枚。当然，他只参加过1次比赛，他只被人选中过1次。我看他们身上都有2枚。我1枚啊，李涛是1枚。我觉得把他一个人留下也不好。就剩他1枚，你们大家都2枚，这个节目就没法玩了。对，那我就尴尬了嘛。他就尴尬了。对，而且这种尴尬会陪伴他一生。所以。所以，我们制造了一个榜样，你们要向他靠拢，要向他学习。学习，村长又来了。我会学习的，我还是会再努力的，因为我觉得我在做菜这个旅程上，我还有很多要学习的地方。好，谢谢。叔叔要说什么？其实我觉得我很荣幸能跟黄老师在一起做一个中西的大比拼，也感谢撒老师。我觉得你作为整条吞进去一条鱼，吃得干干净净，就是对我做饭的最大的尊重。谢谢。说得好。谢谢。谢谢。好，2位请回座。下面呢，我们就要开曾老师的冰箱。有。期待一下。哇，曾老师，一个18岁的少年，他的冰箱里有什么？也就是说，我们还能接着吃。对。好，这也是最重要的哈。好，但是呢，我们在这里呢，也要感谢我们的合作伙伴。准备好了吗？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来，乐，喝了乐，不喝饿，有点饿，来点乐，不管饿不饿，
果粒奶油都好喝。还没完。方太智能油烟机，四面八方不跑烟。感谢高端我知道，厨店领导者对方太，我知道，不，方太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还没完。还有本节目有美的智能冰箱，美的，我知道，美的，对，再来一次。本节目由美的智能冰箱赞助播出，美的智能冰箱，美的，对，是美的啊，对，美的智能冰箱，让你生活美的不要了，不要的，对，感谢，对，最后感谢什么呢？对感谢 QQ 空间、兴趣部落、下厨房、百度贴吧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第2季，拜托了，冰箱。哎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红绿的，绿的是什么？绿的就是读书。曾舜晞，头痛，胸痛，腋下痛。王嘉尔，你可以理解那个 fashion 杂志一般都会那啊，我知道，头痛，腋下痛，胸痛，牙齿痛。